哲、李晨曦、王兆伦、张仁涛、张允谦、王思慧、林顺熙、周子瑜。大大力人绵羊班出版。我是小黄，我是41号，我是爱笑的小黄。大家好，我是黄黄，我很爱班主任教我，很努力。我是小黑，66号，我和闪电是朋友。大家好，我是闪电，每次比赛的时候我都会抢第一。我是小黑，我是闪电，我们要一起从基地出发。爱笑的小黄要从基地出发了。我是小粉红，是红红，我们要从秘密基地出发。所有的菜区要准备出发去比赛。羊羊杯赛车场，全部的赛车集合了。小粉红，你怎么了？我受伤了，我带你去修车厂。修理，修好了。红红和小粉红来在车场集合了。羊羊杯比赛准备开始。我们准备好了，1、2、3，出发！小黑的引擎故障了，摔到草地去了。小黄很害羞，所以开得很慢。走开，你开太慢了。蹦！闪电撞我，闪电撞小黄，很快的就离开了。闪电看见前面有2台车，走开，我要抢第一！蹦！闪电撞我，闪电不行穿人，别人会受伤。红红生气了，我要超过闪电，我就是要抢第一。闪电冲到斜坡的前面，闪电往上冲，要飞起来了。闪电掉下去了，闪电的轮子掉了，轮子滚到草丛里面去了。红红冲到斜坡的前面，冲上去了。红红飞起来了，飞得很高，它飞过闪电，超过闪电了。红红冲到终点第1名了，耶！颁奖典礼，第1名红红，第2名闪电，第3名小粉红。我们一起庆祝。